在古代，穷人拥有大量的纸箱子到底有多爽？你知道王铁柱是个快活不下去的佃农，窗外大雪纷飞，你蜷缩在土炕上，冻得瑟瑟发抖。灶堂里只剩下点点火星，最后一根柴已经烧完。你知道，不出意外的话，自己大概是熬不过这个冬天了。你叹了口气，可下一秒，你整个人都僵住了。只是眨眼的功夫，原本空荡荡的屋子里，凭空堆起了一座由箱子组成的山。你懵了，这是什么情况？你壮着胆子伸手去摸，这一个个箱子是你从没见过的材质。你用力扯下一个，翻来覆去的看，可箱子里是空的。你又连续拆开几个，居然全是空的。一股巨大的失望笼罩了你，你隐隐觉得在平行时空里，别的王铁柱遇到的箱子里面都有各种奇珍异宝，只有你是一堆空箱子。你像泄了气的皮球瘫坐在地，眼睛无意识瞟向冰冷的灶堂。突然一个念头鬼使神差地出现在你脑子里，这箱子能不能烧火用？你从箱子上撕下一块塞进灶堂，凑近那点火星，着了，真的着了。你一阵狂喜，然后撕扯下更多的纸板塞进灶堂，熊熊的火光瞬间照亮你冻僵的脸。但你发现这纸板烧得很快，远不如柴火耐烧。但你回头看着那几乎堆满整间屋子的纸箱山，你笑了。这个冬天你冻不死了。接下来的几天是你这辈子最奢侈的日子，灶堂里的火24小时没断过。你第一次在冬天有闲情逸致去欣赏窗外的雪景，但问题很快就来了，家里吃的东西不够了，你必须出门去弄点吃的。可你没有棉袄，出去很可能会冻死，但不出去一定会饿死。你站在门口，咬着牙准备拼了，可就在准备出门的前一秒，你的目光又一次落在那堆纸箱上。你鬼使神差地挑了几个最厚实的箱子，撕扯成一大片一大片，然后把这些厚纸板全部塞进衣服里。很快你就胖了一大圈。你深吸一口气，走出了家门，寒风像刀子一样刮了过来。冷还是冷，但完全在你能接受的程度。厚厚的纸板形成了一层笨拙但有效的屏障，保留了你的体温。你深一脚浅一脚地踩着雪走向地主家的宅院，就这样你又打上了短工，换回了几斤粗粮和一块咸菜疙瘩。冬天最冷的日子就这样被你用一堆莫名其妙的纸箱子一寸一寸地熬了过去。转眼春天到了，你屋里的纸山才矮下去一个小角，你的心思也活络起来。老天爷给你这些东西，真的只是为了让你熬过一个冬天吗？你开始对着剩下的纸箱子发呆，除了烧，除了电，他们还能做些什么？一天下午，你端着一碗野菜粥蹲在纸箱旁喝，一滴浑浊的菜汤不小心滴在纸板上，你盯着那个痕迹，像是被一道闪电劈中。菜汤都能留下痕迹，那墨呢？这东西是不是能当纸用？你疯了一样跳起来，撕下一块最平整的木板，找上村里的老秀才。当对方用毛笔在纸板上写下工整的字迹时，你笑了，你的好日子要来了。回到家，你把纸箱拆开，裁剪压平。第二天，你带着一摞纸来到镇上的商铺，因为你的纸比宣纸便宜太多，掌柜的试验后当场便给了你一罐铜钱。就这样，你靠着卖纸，你的生活越来越好。转眼几年过去，你的名字从王铁柱变成了王掌柜。你搬到了镇上的一间大宅院，娶了温柔漂亮的妻子。当初的纸箱虽然已经用完，但你已经抓住机会，闯出了属于自己的开阔人生。